你开车的样子还有点帅，只是有一点帅吗？我能看到颜色的话，一定去考一个驾照。那等你考上驾照了，带我去兜风。一言为定。拉钩。兑现诺言，带你兜风。兜风开心吗？开心啊，我都没想到我能这么快就把它开出来了。要不是因为遇到你，它恐怕就只能停在地库里，直到寿终正寝了。我这不就及时出现了吗？而且我还就赖上你不走了呢。求之不得。盛景初，你开车的样子还有点帅。只是有一点帅吗？聊聊。嗯。过几天我要和大家去南京参加围棋联赛的团体赛，恐怕又要和你分开几天。没关系的，你就放心去吧。正好我最近也要把我的小狐狸私房菜的视频号做起来了，严晓已经帮我把第一期节目剪出来了。我的视频一旦上传，就得保证更新频率。我最近啊，还得着手研究一下有什么特别的实力和容易上手的菜。忙归忙，但不能太累了。我不累，我现在身边有你，还有我喜欢的事业，我的日子别提过得有多开心了。我也一样。